今天要来跟大家介绍一系列非常好听又很美丽的音效书，古典音乐的音效书。那这是 Poppy 系列。那之前曾经介绍过 Poppy 系列的前2本是 Poppy and the Orchestra， 还有 Poppy and the Bass Band， 就是铜管乐还有交响乐的。那接下来他最近又出了另外2本，一个是莫扎特的，还有一个是维瓦蒂的歌剧。那我们就先来听听看莫扎特这本吧。那后面是有一个开关，每本后面都有一个开关，不听的时候可以关起来。那这本书是精装的，所以比较不适合年纪只要太小，他还不能够非常珍惜这种精装纸质的。那要看每个孩子的发展进度而定。那我们家弟弟差不多1岁半的时候就已经可以翻得很好，可是可能有些小孩要2岁或3岁以上才可以。那家长可以自己评估看看。弟弟喜欢。好，这边说 Today Poppy has a date with his friend Franny to play and listen to music. While he waits, he plays the piano. 他跟他的朋友玩，所以在等的时候他就弹钢琴，弹的是莫扎特的。It's so much fun to play Mozart's music. The violin and the piano go so well together. 他跟他的朋友呢，就是在这边弹这个莫扎特的音乐。那一个人弹琴，一个人拉小提琴，他合作无间。Poppy and Franny like Mozart's music so much, they listen to him too loudly. The neighbor is not happy. 他们太喜欢了，所以听得很大声的音乐。那他们听这个莫扎特的音乐，就会听得太大声。结果他们的邻居就生气了，邻居怎么样？邻居生气就敲这个地板。然后呢 ，Come on, Franny, let's go to the music festival. We can listen to real musicians. The two friends rush downstairs to go outside and explore the city. 他们就下楼了，好开心哈！爸爸，他们要去城市里面去听真正的，就是这个音乐节的的一些真正的音乐演奏。然后呢 ，From the street they can hear someone playing the piano。啊，弟弟也要按是不是？你不要这样大声叫。然后呢，弟弟也来按了哈。这是弟弟最喜欢的音乐。好，那你也来按这个。他每次他刚刚在喝奶奶，然后他只要听到妈妈在按这本，他就要来凑热闹。那 there's music everywhere, even in the subway， 在 subway 里面。那这个呢？那按这个呢？Oh, look at them. They're dressed up like friends of Mozart and dancing to his music. 有2个人，他们穿的是像莫扎特时代的人物在跳舞。哦，真的，他怎么了？他没有啦，他不是痛痛，他是躺在这边然后晒太阳，好舒服哦。他以为他受伤了。然后再来呢，你再按一下这个 Poppy and Franny hear the sounds of the harp and the flute. 我们听到竖琴还有这个笛子的声音哦。They sound so pretty. 你喜欢到他们唱歌？那哥哥在帮 Gruffalo 梳毛，弟弟在听音乐，这2人兴趣很不一样。然后呢，再来，这个已经听过了。然后呢，这个 The sound incredible in the church， 它这是在，哇，好好听，这是歌剧，喜欢哦。好，再来。好，再来呢 On the summer day, it's very hot. Musicians are playing a cheerful song on the patio of the cafe. 他说，大家在这边。然后怎么了？哦，你弄到了，好，没关系。它在这个呢，这个是什么？它是每本里面都有一些有趣的生活的音效，然后除了音乐之外。然后呢 ，Poppy and Franny finished their day at the opera, where they listened to the Queen of the Night. 他们听夜后 Queen of the Night 这个歌剧。
弟弟你在学是不是？好，再来。然后最后哦，这边还有，这边他介绍莫扎特的生平。然后呢，最后这一页呢，是小朋友都非常喜欢翻到这一页，他一次可以按全部的键，就很爽。喜欢哈，对，好。那因为它的发音孔在这边，所以有时候遮到的时候声音就比较小，所以尽量就是不要让，就是让这样子隔着一个东西，它会比听得比较清楚。那我们再来听一下这个维瓦蒂这本好吗？听这一本。好，维瓦蒂这一本呢，它也是 Poppy 为主角的哦。然后我们来按按看 ，Poppy 它是 Poppy， 对，然后呢 ，Baby， 这是维瓦蒂的音乐。对，好听。那这个呢？这个按这个好不好？哇，是水的声音。他们到了威尼斯，然后来参加狂欢节。然后这次是他跟他的朋友叫 Enzo 一起去。然后呢，狂欢节的派对就要开始了，他们要去选这些。弟弟想要听另外一本了，这样会有点吵哦。然后他们就到这边来选，然后很快的跟大家讲一下这一本好了。选面具，对，选面具是狂欢节需要用的面具。对，然后呢，这本我就不一页一页讲了。妈妈，狂欢节是什么？狂欢节是一个庆典，然后大家像欧妈子里一样，那大家都一起去玩。哦，弟弟好，弟弟喜欢这本是什么？铜管乐的，他以前每次都听人跳舞。都被我抓黑了。对，这个好。然后呢，这扫地呢就变干净。喜欢哈，然后再来这个呢，好，那这个你帮我按一下这个好不好？他们到了这个教堂里面去。那这里怎么样？有鸽子是不是？你点点看这个鸽子的是哪里？哦，好多鸽子。对，然后再来呢 ，This is a great boat。他们怎么样？他们到这个威尼斯这边有最有名的就是这些 gondola， 是不是？大家都坐这个船。开心啊！那这个呢？哦，是他们两个在亲亲的声音，会不会亲亲亲亲？哥哥现在在扫地，不要讲话。好，我们不要管哥哥。然后弟弟比较喜欢音乐，不然哥哥就想看了。好，哥哥其实想看是不是？但是你要帮那个 Gruffalo 扫背上是不是？他在清理 Gruffalo。那弟弟喜欢一边听这个音乐书一边跳舞，然后再来这个。给你用那个声音的话，这样子哥哥就扫不干净了。好。那这个呢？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哦，是有一个人他在打呼在睡觉，然后他们就跑到这个晚上那个狂欢节的现场了，然后他就，对啊，刚刚听过了，然后这边，然后他们就开始跳舞了哦，好好玩呢，好好玩哦，弟弟也会跳舞。我觉得这一套最有趣的就是看着小朋友听这个音乐，他就会很嗨，然后这边手舞足蹈，对。那弟弟每次会学这些人唱歌剧，好好玩。他们怎么下来？对，怎么下来？它后面有一个楼梯，从后面可以下来，不是从这里。好，然后最后呢，这边船上有什么？他已经睡着了。对，睡着了。他自己一个人。对。睡觉。对，他在睡觉了。对。好，然后呢？最后，对，帮我点一下，帮我按一下，按。这个是我最喜欢的歌。这是你最喜欢的。哥哥也开始跳，哥哥开始跳舞。好。然后最后就是在介绍维瓦蒂的生平，就是做这些音乐的人。
对，然后最后就是有一页总览的页面，它所有的音效都是从这边出来的，所以只要小朋友懒得一页页按的话，或者是手指比较没劲的话，就可以直接从这一页按个过瘾。好咯，那就讲完咯，拜拜。你比较喜欢哪一本呢？你最喜欢弟弟最喜欢哪一本呢？弟弟最喜欢的是还是同款月吗？好，那我们来讲这个了，拜拜，弟弟。